笑大师聪聪突然心血来潮，来一段桌上马蹄声表演。我先走喽。聪聪为大家表演的马赛跑还满意吗？嘿嘿，更精彩的还在后头呢！骑马太慢了，坐直升机快看看！松上！这些男人怎么会一直睡啊？我真的经常看到一个神经病跟一个睡着的人，我很难过，很难过。刚刚马赛有一匹马跑得特别慢，节奏很怪，而且很沉重。在暗指我吗？原来直升机也可以这样开，真是太传神啦！最后再为大家高歌一曲史瑞克的《费欧娜公主》。拍下来发哭手上去。时候适时酷搜搞笑一下，有益身心健康哦。我也不想多说什么，好不好？我上2楼去了，拜拜。想目睹更精彩的拍戏过程，只有在《恶作剧2吻》幕后场记哦。